我们今天碰到一个问题啊，还想请教一些同行吧，啊，大家知道呢，我是做那个微固的窗膜的啊，然后呢，这一台车之前全车的车衣加窗膜在我们这边贴了，而且呢，车主要求呢正副驾驶透一点，通透一点，所以我当时我们就推荐了那个微固的 V40 当侧挡啊，对，然后 V40 呢，我们。已经不止一台车发现这种问题，就是当 V40 贴前挡呢是，一点问题都没有啊 ，VK40 啊，然后之前我们不知道哈、啊，然后有些客户要求贴侧挡呢，我们也会给他贴，现在这个呢就出现这种问题啊，看到啊，这个不是什么起边啊，这个是脱层掉了啊，这脱层掉了啊，对，那边窗户呢也一样，然后这个呢基本上应该是。我们一般平时很少车主会选择这个膜当侧挡，但是有的真的是有特殊要求，我们基本上碰到三到四台全部是遇到这种情况啊，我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原因，反正我们反馈给总部那边呢，反正大概率都是我们技术问题啊，我们技术肯定还是多多少少有问题的啊，但是呢100%出现这种问题呢，我觉得这个膜呢可能就不适合贴侧挡啊。然后总部那边呢，他说膜要切45度角，叫什么二次修边嘛，对吧？然后呢，再要那个分边剂给它分起来，那我想呢，这个无框的，你分边剂一分，直接上去不就没了吗？是吧？所以现在呢，我们打算重新给它贴 VK25。对，这个70呢，实话，我们这么贴的话，基本上全车的利润都亏进去了。对，所以说这个风险太高了，风险太高了。所以说知道。有什么更好办法的同行呢也可以教教我们，是吧？